我去，这好大的风啊！来了，这个雨可是来了，整个天都刮得黑了。得赶紧把我的窗户关上了。这个就是从这里进水，现在还是解决不了。行，出发之前让莫哥想想法。算了，离开桂林也没有那么多雨了。后面我也不知道关了没，后面没关，后面我也得关上。已经下起了，我估计这个风停了以后雨就会下大。哇，这树摇的，你看。不行，下井了，赶紧跑回来。哎呀，下大雨了，这点龙船怎么办呀？好了，这钓鱼的也划船回来了。他们回是下，回得快啊，船速快，你看。后面那个他妈打这把还要收益的。你们看这个风有多大，这么大的风扇，哇呀，这雨都能刮到这个亭子里啊！你的茅草屋不知道扛得住吧？哎呦！看看这雨有多大！我的天呀，这太猛了，太猛了！会不会涨水不知道，下这么大雨会涨水不？瓢泼大雨啊，瓢泼大雨！猛不猛啊？这个雨猛不猛？就说这个雨怎么样吧？我的天呀！也没带个雨伞，哎呀，这想回车上去。看老六躲在茅草屋里了，这雨太大了，我的天呀！下午下雨，在车里睡了一下午，一觉醒来，现在快7点了啊，老天妈！晚上不做饭了，刚刚出去买了点卤菜啊，今天简单点，整个卤菜吃。说是卤菜呢，我也没看到菜啊，全是肉。这个是柠檬鸡爪，这个是猪皮。你看猪皮会做成这样，都不知道他们这猪皮是怎么搞的。然后这是烧鸭，广西广东做的这叫烧鹅烧鸭，特别好吃。到了咱们北方呢，这个就是烤鸭。鹅和鸭我吃起来味道一样，唯一的区别是啥呀？鸭是瘦点，那个鹅呀肥一点。夏天就吃点这凉菜，煮菜挺舒服的。在网上买的这个温度计啊，当时买了2个，当天买回来就坏了一个，有一个不亮。我找售后呢，人家售后干脆不要了，退了一个钱给我。结果这个在墙上放着，用了有1个星期吧，在这里也坏了，现在。我今天出去买了点这个电池啊，你看看装上这个电池能好吗？买了3个电池，如果装上电池能好的话，咱们把那个之前坏掉的也换个电池试一下。呵，装上电池立刻好了啊，温度湿度都好了。你说这电池咋回事呢？你厂家做这个温度计配的这个电池只够用3-2天的，太神奇了啊！换了新电池，2台都好了，说明它这个东西压根儿就没有坏，就是它发过来的之后电池不行，嘿，白捡一个。这个因为他把钱都退给我了，我出去买了个电池，它又好了，就是这么神奇。我的天呀，天漏了吗？外面狂风暴雨，我感觉天漏了，这家伙。窗户我都不敢开了，哎呀呀，黑了。
哎呀，这小房间多安全！狂风暴雨一点事儿都没有。我这个窗户上漏雨这个问题就解决不了。外面如果不刮风下雨呢，窗户上也没水，就怕这个刮风又下雨。我这个窗户前2天拍视频给你们看了吧？看我现在如何解决的。看到我这根排水管了吗？这里是垃圾桶，是不是我很聪明啊？完不完美？看，我在这个窗户上搞了一个排水槽，完美解决啊！这雷打的有点响啊，我都担心我的路由器啊，因为我外面有个天线呀。哎呦，但是我晚上在车里不上网也没事干啊。这个雨槽做的我很满意。这个雨下的太猛了，我跟你们讲吧，电闪雷鸣啊！刚才跳闸了，停电了。刚才这会儿刚又把电通上了。刚才打雷不是停电了吗？然后我说留了点电给空调用，用车上的电。然后我刚才把这个电脑啊接到车上的电，我试了一下，你们猜一下这个电脑的功耗是多少？你们先猜，我一会儿告诉你们答案。简直太省电了，老天妈，省到你不敢想象。这种一体机电脑它没有显卡，然后它是用的就是那种笔记本电脑的零件吧。都是那种低功耗的，一会儿我跟你们说多少，太不可思议了。我直接给你们看吧，口说无凭。我给你们看逆变器上的显示啊，能拍着我，看到了吗？44瓦。我的空调不开压缩机是88瓦，这台电脑呢是44瓦，好省电呀！停电无聊了，我出来溜弯了，一看莫哥都住到3轮房车里了，哈哈，哇，好亮堂啊！这一个小灯就这么亮堂，这家伙舒服啊！刚下那么大雨也没漏水，效果真不错啊！啊，这门也打开。莫哥不怕蚊子咬，要是我的话，我一定要在这里找一个床纱。没有蚊子。你我北方人不行，你可能让咬习惯了是吧？还是不咬你？反正蚊子就咬我。你看我站在外头都咬我，你这在那儿都没事。哎呀，这电是来不了了，看来今天黑乎乎的到处。看明天吧，我也上车了，太黑了这里。